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卢爸。今天呢，要来开箱我人生中第一支机械式键盘。OK， 废话不多说，先来拆箱子。好的，那我今天要开箱的就是 iRock 的 K65N 系列的机械键盘。那在买这款键盘之前呢，我已经爬了蛮多的文章了啦。因为大家也知道，机械式键盘有分很多的轴嘛，青轴、红轴、茶轴、黑轴。那我这次买的这把 K65N 呢，它是属于银轴。那我会选 iRock 这款机械键盘的原因呢，是因为它综合几点来看，就是因为这是我的第一把，所以我不会想要买到太贵。以入门，以又高 CP 值来讲，所以最后我就选择了这把。好的，那废话不多说，赶快进入我们的开箱模式吧 ，Go！ 好的，那在背面的部分呢，我选的这个是单色背光版的，单色背光版的。那按键数的部分呢，就是传统的104键哦。接下来我们打开来看看键盘本体吧。盒装里面就是键盘本体，就这样。OK， 那给各位看一下好了，它的 USB 头，USB 头是有这个镀金的，电镀的。再来就是键盘的主体啦，上面看到好有一个很大的 iRock 的标志。那其实重量稍微有点重，重量稍微有点重。那它整个键盘呢，它是采有一点金属雾面的这种材质。那它这个颜色有点类似灰色、铁灰色、金属雾面材质，还蛮有质感的，还蛮有质感的。好，那再来就是验证正身，那这部分是银轴嘛，我买的是银轴。那银轴的部分就是红轴跟黑轴介于它们两个之间的。好，那我们先拆开键帽看一下哈，好不好？验证身份，这就是 Cherry 的银轴，好 ，Cherry 银轴，然后上面是单色，所以有一个 LED 灯在上面。OK， 好的，那在键帽的部分，它是做比较雾面磨砂的材质。OK。我看你方法。那它整体的设计就是像这样子，这样的设计来讲，就是你的键盘会比较好做清洁。那一样有4个讯号灯。那后背的部分，就是4个止滑垫，好，1、2、3、4个止滑垫。那一样，这边是架高的地方。OK， 好，那我们来听看看银轴按键的声音哦。所以如果你是平常玩游戏手速动很快的人，哇，那这个键盘就非常银轴的话，其实就非常适合你哦。那尤其是在玩 FPS 游戏啊，或是在玩节奏类型的游戏，那它反应的速度其实就相当快。那我们来简单测试一下这款键盘的背光效果。好的，我现在是全开状态，现在是正常的模式哈。好的，那这款键盘呢，总共有提供10种不同的背光设定，那当然也可以自定自行想要的那个背光。好的，那我们就简单来看一下背光。那就是按 FN， 上下键部分分别是调整它的亮度。那我们现在逐一来看看它的那个特效哈。那我们先看看这个，这是它的追踪模式。好，基本上就是你手指按到哪，就会像大家看到的这样。炫炮，这是第2种。一样就是你手指按到哪，那就是键盘上面会发光，然后之后再熄掉。那 FN 加 Home 呢，这就是最正常的，大家看到的。用上 Page R 的话，那它是呼吸灯的效果。那再按 FN 加 END 的话，这边是一个波浪的效果。那这个字的话，这也是一个心电图，很像心电图的效果。那以上就是它这边基本的配置。
那一样还可以再做自定灯光的效果。好的，以上这些就是我比较不专业的开箱介绍啦。那为什么我会选择这把机械式键盘呢？主要原因是因为我平常比较常玩FPS 类型游戏，就是射击游戏、吃鸡啊、ABA 这种类型游戏。本来是打算要买Cherry 的红轴，那刚好看到有出这款新的银轴，那看资料来显示，就是它的反应时间会比红轴来得快一些。那触控感跟回馈感其实跟红轴差不多，所以那时候我就决定，那就买新的银轴来试看看，而且又是人生第一把键盘嘛。那第二会选 iRock 这个牌子的第二个原因是因为它的 CP 值比较高。为什么会这么讲呢？因为使用 Cherry 轴的部分，那它们价格基本上都有点稍微比较贵。那我会选这款基本上就是价格压在2000至2500左右。那我今天开的这款是银轴。那它刚好是最近才上的，那价格的部分是比较亲民一点。那现在刚好有活动，那我买这个键盘的部分呢，它还有顺便附一个他们 iRock 的电竞滑鼠。那这个电竞滑鼠评价在网络上也是蛮高的，所以这样子两组加起来，我是觉得在我看来是目前 CP 值最高的。对，还有一个重点哦，这个键盘的部分呢，基本上就是即插即用。不用再去额外载一些很麻烦的驱动程式。好的，如果你跟我一样是最近打算要入坑机械式键盘的玩家们，那可以参考看看这个牌子，还不错，我觉得 CP 值小够短啊。OK， 喜欢我的影片记得帮我按下喜欢，那不要忘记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，还有我的粉丝团，记得帮我按赞哦。OK， 我是卢爸，我要去打吃鸡了，再见。